总算是到这天啊！敢若咧做民望哎呀，啦就。奇怪，我台语哦进步啊，但是进步我已足多啊经爱接受啊。最后一集啊，咱总算是要甲20万甲搬出去无啊！唔对，20万是第1名才有的啦，啊，第2名是8万，第3名是5万。哎呦，两季总算等到一天啊！哦，finally。最后的9强，今仔日拢要来咱这个舞台顶练喙花啊！好啦啊，马上咱欢迎咱的前9强的所有的选手来欢迎。哎啊！傅迪慧、阿雄啊，你好，文婉姐啊，文婉姐啊美玲、时间台时间湾、新北老师、阿达达、阿泰老师、阿泰老师金店，吼！来，哎呦，安奈变高真的吗？高中吼，无啦，迄喙烂，哎，伊要去开刀啦。啊，顶北是啥物人叫伊倒台哈？哎，我袂记你去啊，敢袂是新生你啊？哎呦喂啊，冤枉哦！啊，去甲咧，今仔也是来啊。伊赢佫无来，你看。这礼拜有足歹困的无？老师，你困了好无？你困了好？困了无好？安怎讲？因为我拢想迄20万吼，嘿想讲我若得20万，啊，较侪人咧看，啊，应该爱摕40万来拍好病啊，所以拢困袂去啊。就先地咧。姐啊，你嘛是，今仔日嘛足水。哦，我跟你讲，不管如何，一定爱吼慎重的打扮，对而且对咱吼单位的一种尊重。哦，啊，我嘛伫咧想20万的问题。哦，你现在想因为我的？感觉吼，20万、8万、5万，对不对？嘿啊，大家吼，拢嘛吼半一工来食，啊，对就甲加起来嘿，啊吼，大家吼，啊拢安尼吼，切，啊，看一个人会使分，分呢哎，阮有算过3万3， 3万3，还袂歹呢。啊，大家吼，拢有靠活力安尼吼。Made in 台湾，你有同意无？我刚才在东伊呢。啊，泰老师拄则伫边，我则无。好啦，安尼念伊就看恁的啊，吼。加油来。今仔日足特别的，因为吼总决赛，所以咱有来一组团体，菜椒啊。嘿，伊是有一个节目啦，但是伊要表演呐。要表演好啦，哎，要来拉拉队，甲恁加油一下。来，这回来欢迎咱的菜椒啊 ，Nice play！ Let's go, let's go，吹角吹角 ，Let's go，Let's go，Let's go，吹角吹角 ，Let's go，动我地动我地，吹角吹角动我地。进来吃，看上脚头下，咱做伙画出快乐心情。有恁的陪伴要够大，咱勇敢做阵行。进来吃，跳舞甲流汗，为梦想打拼，我是第1名。有恁的陪伴要够大，咱勇敢做阵行。同齐来，彩椒爬上舞台，胜利的气势通全世界。有爱人，上个可爱，来拼一摆，吃做全新的王牌。动我地动我地，吹角吹角动我地 ，Let's go，Let's go，吹角吹角 ，Let's go。进来吃，看上脚头下，咱做伙画出快乐心情。有恁的陪伴要够大，咱勇敢做阵行。进来吃，跳舞甲流汗，为梦想打拼，我是第1名。有恁的陪伴要够大，咱勇敢做阵行。同齐来，彩椒爬上舞台，胜利的气势通全世界。有爱人，上个可爱，来拼一摆，吃做全新的王牌。 Nice play，Nice20万好赢啦play。20万好呀，恭喜哦！我选出来了。哎呦！来，这是咱吼公司台语台推出的全世界第1个台语的啦啦队，嘿啊这个实境的节目。台拜六暗时8点，暗时8点啦。会有2点钟的时间，就是伫咧明仔，爱给你收看。哦，蔡椒啊，Nice play！蔡椒啊，Nice 各位 play。甲支持啊，恭喜谢谢。谢谢。啊，
咱的评审嘛爱介绍一下。嘿哎，评审长孙哥。各位朋友大家好，终于来到呢最后一场的大决赛啊！人讲吼，倒手是命运，正手是机会。哦，当你感觉讲今仔日是你人生当中上大一个机会时阵，你的正手确实唔知去啉到倒一个大魔王出来。究竟你的命运甲你的机会，今仔日爱面对什么款的运命咧？哎呦，刺激刺激！第二位好评。好，人讲钱吼买无快乐，要么今仔日吼，你若是会当互别人快乐，你就会趁大钱，祝福大家得冠军摕奖金啦！第三位评审Sandy。不是安尼，不是啦，是我要介绍这个人出来。 Sandy 介绍一下。 Ladies and gentlemen，今仔日你若是无看电视，就是你这世人上大的损失。孙信，损失。孙信。今仔日毋若是阮的冠军赛，今仔日嘛是我最想要问我阿嬷一个问题。阿嬷，你哪会无要管管你的后生？咱来欢迎吴宗宪。宪哥。手头前，手头前，手头前，底下，嘿，调好。我就看到大家吼，我心情足好，就差咧一直冲。是，听遐，听遐。第一讲上好的，我可能差不多是第二个啦。哎呦，係啦，安尼第一个是啥？第一个已經無伫迄世界啦。你来只強氣啊！哎呀，出來差不多行佇車，我今仔白白來甲看一下安尼啦吼。係啦。啊，恁敢知我足介意三條歌，第二歌。有三條。又個煩惱也無兩，煩惱小哥要嫁無嫁生，煩惱小姐要娶無名床。你看都沒有唱，都沒都沒有唱，掌聲鼓勵一下，好不好？我若出力比安尼時，你來掌聲鼓勵啊！安尼猜無？在。第三條歌就是恁今仔日表演的心情，叫做歡喜就好。人生海海，敢需要攏了解，對不對？有時辛苦啊，有時凊彩。有人講好，一定有人講歹。若莫想遐濟。咱生活較自在，你來看覓，咱錯水啊！哎呀，嘿，水，啊過來，駛着好車會驚人頭，大厝，嘿啊啦，這陣講無情長度60分啊60無要緊，無緊吼，這是過年的特別節目。所以講哦，人生啊，你這是有啥物撇步，你會通活較快樂，真簡單，就是歡喜就好。掌聲鼓勵，謝謝。我拄則安尼嘛是算，真的連嘛是連翠花啦，連翠花拿比賽啦，對，全世界3款人吼足唔好嘅，第一無款吼，可能，你要講3款人，要講偌久。三條歌都你來做一個評審爾，阮後壁跟有9個人要比賽。啊你叫人後擺才人，你這個會已經錄第2季啊啦，是講一年啊，足久的啦，你去走好啦。你也才坐好，是啦，今仔比賽開始啊！掌聲鼓勵啊！哎呦，伊來吼，你賣好賣褲就好啊，伊即擺好賣褲，佮好來，遮恐怖。我甲你講，咱今日的賽制足無簡單的，嘿，就是吼，咱除了這3位評審以外呢，咱還有台北、台中、高雄3個所在要甲咱連線，無唔對，啊台北是現場的觀眾朋友，哎，你有投票權咯，哎無對來拍一下電話，哎，啊台中的朋友，恁準備好未？台中的。台中的朋友嘛，準備好啊！哎，迄是刷弟妹，刷弟妹，嗨！我對第一季騙通告費，總算互我騙到第2季的總決賽啊啦！哦，所以繼續騙落去啦。係繼續騙落去，第3季嘛會過來啦！好啦，歡迎，好，高雄的朋友，大家好，第迄邊的是啥物人？大家好，我是比家耍較論命的偉德。差一點我就要來今仔日的比賽啊！可惜的啊，高雄就麻煩你哦。好，謝謝。謝謝。
今仔日是奖金，大家爱输赢看这摆的总冠军赛。这场比赛用北中南连线积分制来算分数，3位评审老师一个人20分，拢总60分。主持人毛影响力，后置审理一个人5分，拢总10分。还佫有台北、台中、高雄3个大都市60个观众，一个人半分，拢总30分呐。3项加起来都是100分哦！大家选手表演煞，现场先公布观众的分数，尾手才来公布评审甲主持人的分数。比赛若无看到尾，你是要无什么人会输，什么人会赢呢？9月总决赛选手到底什么人有法度杀出重围，甲20万块的奖金摸回去呢？咱赶紧甲看落去！马上来欢迎咱今仔日第1位的选手。会使讲，伊平常时一定做足侪善事，才有法度一路来到咱的决赛。阿翔啊！好，我是李长伯啊。吼，李长的代志吼，实在是百款啦，唔是讲3条歌会当讲会煞啦，至少爱讲3暝3日啦。唔管是掠鸡、掠狗、掠鲠鱼，还是掠兔，都差吼，我无掠过交替尔啦。是讲吼，顶礼拜吼，顺哥甲我讲吼，哦，阿翔啊，你足好运的呢。讲到我敢若过关袂输，敢若捡着共款。我决定吼，我要来提升我家己啦。所以我今嘛正式宣布，李长伯阿翔啊，要来参选到咱后一届同市的市长啦！哎呦，有影无影？哎呦喂啊！若是讲到要选市长，局长真重要。所以呢，我的局长内底吼，哇，我今吼会当讲是足侪人。头一位我要邀请的混音乐的局长，我要邀请到咱的李文婉小姐啦。是安怎讲？李文婉，离婚婉。哦，所以吼，各种的离婚结婚，伊上了解啦，互男男女女会当好好来参考一下啦。第2位吼，我要邀请到咱的社会局局长，邀请到咱的岳成培先生啦。是安怎讲咧？因为吼，伊最有爱心的哦，佮有早口走来哦。伊讲吼，每一项代志看到哦。成培哦，成培啊，什么拢培，成培上听的是拢培伊的呢，吼，若拢培伊的吼，我就妥当啊，我都唔惊有人会当删我医生啊，对唔对？是讲吼，啊若讲到后一个局吼，公园局，我决定要来邀请到咱的黄和平先生，哎呦，来担任到咱公园局的局长。怎啊讲？你无听过和平公园吗？哦，上好是吼邀请伊来做公园局长，啊吼当种黄花，啊黄花吼每一个拢种甲满，或者和平公园啦。啊，咱要大家吼，若做了好纪念公园，咱嘛会大家怀念啦。哦，啊上重要的是吼，林湾局长要来邀请到咱的不敌会啦，是安怎？伊自大即个发挥啦，人讲哦，查某人吼，30哪野狼，40哪好，50哪像四地酷酷撞，哇！所以吼，那伊做吼，我跟你讲，台中的火力发电厂吼，就会当收掉啊啦。是讲哦，上听的是市长的随扈哦，这市长随扈要找什么人呢？我看一下。无，我就来邀请到咱的综艺天王宪哥来做市长的随扈好啊。是安怎咧？因为啊，你无听过哦，小明星大跟班啊，对唔对？宪哥你敢愿意 ？OK 吼，哦，你好，是讲，涂骹那有一张纸，等下我捡起来一个歹势吼。过关，顺哥，我佫捡着安尼。感谢大家，我是李长伯啊。哎呦，好，无共款呢，你变一个人呢？孙哥，哇！你这摆比赛这内容比顶摆加差100倍好。对，真正100倍好。这摆比顶摆加100倍好。对。我想要了解是顶摆是偌歹。哦，顶摆有讲，敢若无讲。你会当去阮偷台语台哦，阮网络去看。网络啦，对，嘿。我甲你讲，阿翔，你会使吼，下面你会使选一个，选一个评审来帮你奖评。嘿，咱所有这个台北甲台中、高雄的朋友，你感觉拄照阮李长伯阿翔表演了袂歹，请举牌。哎呦，孙哥讲阿翔啊进步100倍，啊到底观众要予伊的分数是有偌多？
所有这个台北甲台中高雄的朋友，你感觉拄则阮李柳伯阿雄表演了袂歹，请举牌。加个。哦。有无？ 10、12、16、18、20。20票，10分啊！哦，来，刷题目。刷题目，帮我算一下，你遐几分？阮台中的票数有10分，10票。10票是5分。 10票，哦，10帮我票。登记起来。嘿，伟德。阮这边遮有9张是4.5，所以10分5分4.5，19.5分。好19.5分，哦，袂歹，咱台北所有人拢投互你。啊，你今摆使选一个评审。他拄仔本来想要请顺哥奖评，结果伊讲了啊，顺哥他拄仔一定给我足侪建议啊，所以我想要邀请咱和平。你选伊选煞，第二个佫无选我。伊无选你，你家己会讲啦，所以我就免浪费这个机会啦。是安尼嘛，对不对？咱嘛爱名正言顺啦，就是讲你嘛是，你选我啊，我讲啊，无要紧，咱大家出来讲安尼。会当定7点啊，你这会歹势，会当定选无？你来看，我头拄仔是不是有讲？阿嬷，你为什么无要管你的后生哈？你甲恁爸点去。出来，阿嬷。小等咧，那个邀请一个特别来宾阿嬷来到现场。和平来，又请和平。我是感觉吼，做头一个安尼表演的人吼，伊压力一定就足大的。要毋过你拄则表演的时阵，我无感觉你有偌紧张，规现场的气氛真好。而且头拄仔会讲到宪哥的部分，宪哥雄雄啊讲几句啊，你嘛无去乱去呢。你后壁有法度接起来讲，过关我扣着安尼，迄是一个真赞的收尾。所以讲我感觉这个表演我互真高分，加油！有机会要当选啊！谢谢，感觉真高分哦！哇，希望你会使当选。谢谢。好来，再来邀请咱第二位选手来欢迎咱今年这30个，另外30岁嫁咧银行正宗老长不诋毁。来。大家好，我是不诋毁。顶礼拜比赛完了后，顺哥有甲我指导啦，伊叫我放较松的啦，伊讲我伤红啦。顺哥，你是全世界第一个嫌我伤红的查甫人啦。人比赛比啊到即马上后尾一摆吼，我心内是充满满的袂爽啦。一冬啊咧，连一摆潜规则都唔捌发生过啦。内底这么多查甫评审咧，不过加在宪哥你有来哦，宪哥对我有意思哦。宪哥，我知影啦，你最近哦，甲你第4个查某囝切啊嘛，你有需要第5个查某囝无？真侪人拢讲哦，我甲贤弟2个敢若相似啊呢。大王请赐食。宪哥，姐姐，爸爸，一个团圆啦！其实哦，我本来是一个科技公司的女主管啦吼，为着我的梦想吼，我煞来练喙花啦吼。你知影我啥物看过都食，倒位我都去呢。我这个拍拼的故事吼，商业周刊甲我报道呢。你看，相片这么大张啦。我妈妈看哦，目屎流，目屎滴讲，你滚来甲我穿我这啊，哈！内裤拢互人看了了啊！哎呦妈，我咧拼命呢，你今仔你管我的内裤唔是啦，袂啦，我甲你挂保证，内裤袂互人看到啦，因为我根本就无穿啦。我即摆吼拢穿一个啦，包大人啦，因为哦，我不是会想着啦。恁遮后壁讲较紧的吼，无我会袂赴换啦。好，多谢大家，我是不诋毁，谢谢。咱先把这个分数给拍出来，好，只能先把咱收起来一下。袂使亮票嘛？袂使啦，袂使。这个吼，观众朋友今摆嘛话恁投票，感觉拄则不诋毁子啊，表演了真好，请举牌。掉大档，我掉大档哦。14、14，14， 7分。来，台中的朋友，台中的朋友投11票，11票，5分半。
好。有。啊，高雄的。高雄嘛是11票。哦，佮加5分半，安尼总共18分。哦，袂歹啦。你表演的内容，我今仔日是，互你的分数是比阿翔较高。哦。你讲较自然啦，哦，较流畅啦，关足济，关足济，嘿，关差不多3到4个观众。哦，迄不是2分3分尔。嘿，差不多。谢谢。好，刷来是咱第3位选手哦，这位就是这个计算机定定深的数学老师郭新培，欢迎。大家好，我叫做郭新培，我是一个用台语在教数学的老师。我今仔日要讲阮兜一家伙仔，哦，对结婚开始讲，结婚是安那爱选好日子，因为足侪人结婚了就无好日子啊。哦，阮某呢嫁予我了后，第一个问题甲我问讲，我长头毛较水，还是低头毛较水？我讲呢，我真正唔知影，因为呢。我从来就捌看过伊无水的模样，所以我真正唔知要安怎回答。哦，你知会晓练喙花，吐吐笑台语，逐日呢拢会过好日子。哦，接续呢讲到我这个身材呢，通人学老的啊，你家己看哦，有线条，佮有美丽的组合。哦，来呢上重要呢，佮一个鸡肉，因为呢我姓鸡啦。哦。接续呢，像阮某吼，伊咧换衫裤，有一摆袂记关窗仔门啊！哇！我讲你是安怎？讲毋是我袂记关，是我咧换的时阵，对面的家己关窗仔门，这真正无礼貌咧，使人生气咧。我讲毋是，是惊讲吼去互你险着，像我拢无窗仔门通关，我去互险20几档啊呢，险甲吼。去外口食面，迄险的安那南，拢唔知是险的呢。我已经达到吼，迄个不知险啦，这个境界啊啦。谢谢，我今日讲到这。有礼拜拢足歹困哦，好困啊。嘿，但紧张，今日真正有紧张哦。紧张呢？是毋是因为恁某有来的关系？对。是你求伊做伙来，还是家己讲要来甲你加油的？硬要来啦，硬要来，硬要对啦。哦。老师今仔日嘛炸一寡物件要互你。要互因太太。要互你。要互你啦。要互你。嘿啦，我口罩你摕互伊回20万入去啊。口罩啊！你当作你今仔有法度摕到20万就对啦。无就再敲电话，我佮传口罩麻烦，先放大遐。安尼哦，就主持人。这口罩这2字对对来，你知无？口罩。这日文。哦，因为阿公阿嬷拢会晓讲日语嘛。所以因2个就因若无爱阮听到，伊就讲日语。我的查某囝后生吼，无爱我听到，因就讲英语。安尼。你查某囝后生就阮囝呢？嘿，但是我伫厝里拢讲台语，因为我伫厝里拢家己一个啦。你拢甲自己讲对，自言自语，沟通。家己讲家己。对。咱现场的评审还未评分呢。嘿啦。来，你若感觉咱今仔日郭新培表演了袂歹，请举牌。8位，8票，安尼4分。来，台中的朋友准备好啊？阮台中的朋友是3票。 3票是腔口听无呀？安尼好，高雄的伟德，高雄这边只有7票，7票，安尼总共9分。我起码佫第3名咧，第3名，嘛佫有5班的呢，对吧？20班无可能5班啦，对，来回5班，对。不要紧，你先坐遐吼，小等者哦。会交风多呢。对啊，后一位选手已经来啊。这位选手自细汉，伊的体力会使讲是用袂完，但是因若是食到因某煮的物件呢，规个人随的做冷气。欢迎阿达啦！欢迎。 大家好，我是阿达啦。阮兜吼是咧做办道的，所以自细汉当咧总铺了偌数，我就发觉一件代志，
总部使拢出家用外号，你叫人，像身悬80阿伯啊，就叫人落骹的；啊大颗大颗的，就叫人排骨。啊，一届有听到总部使你讲，村长唔紧来捧菜。我真好奇的，想讲村长到底是圆还是扁？叫村长是徛起来，来哦，烧过哦。人是长底骹啦，行路一关一家。不过你会想讲，伊若是捧汤，是拢出来。你放心，人既然叫村长，就知道每把菜搁较好好，风吹袂倒。啊，大汉了后，阮爸甲安排做工课，叫我开3吨半的卡车去送货。阮爸我千交代万叮咛讲，你即摆开是重车，一定要超速爱豆豆开。我记伫心内，我一家开，然后发觉，那死一个，我也无超速，那死一个，我就要卡人，我搁开转去原来个所在，我一届开搁较慢，开过了，搁死一个，我搁坐转3轮，我头讲坐3轮，每一届开搁较慢，果然这3空拢死一个。2礼拜后，我就收到5张无下安全大罚单。啊，从今以后，阮爸爸就帮我送货啊。多谢大家，我是阿达啦。好，听讲你已经有计划讲，你若摕到奖金要创啥，对无？对，我一定甲迄，我后我一定订好去冰岛的机票啊。冰岛？对。冰岛20万啊，多一人，我甲阮某一人10万拄好。哦。咱若无摕到要哪？5万。无摕到，我就票退掉，我来去鼓山岛啊。我宜兰较近嘛，准票嘛，门口啊500块。准啊，袂使过。系啊。来，感觉咱拄只阿达啦表演了袂歹，请举牌。哦。啊，达达是要去倒？请问是冰岛还是鼓山岛？啊，观众的分数要甲扭去前3名，敢有法度？请举牌。哦，5票，2.5分。就欢乐诶。台中的朋友2票，2票1分。来，高雄的朋友1票。哦，好唔好？我是无讲足确定的。唯一一件讲上确定的代志，我讲可能拢会同意。好。你去冰岛的代志会使促销啊！即摆促销敢讲爱靠啥钱？促销会靠啥钱？就爱靠迄手续费啊！伊票已经定啊！定啊，早要创啥啦？你定，你莫讲鼓山岛啦，你鼓山岛也无多人去啊！你看外口遐有迄个安全岛，安全岛啦。感谢咱阿达啦，谢谢。哦，后一位这个足厉害，伊这个比赛呢一路来到这呢，咱会使深深感受到讲比赛当中运气真正足重要。伊完全是靠运气。做伙来欢迎李承德。大家好，我是李登伊登，我新登的李新登。啊，讲实在，运气真正太好。顶礼拜，和顺哥讲我生日敢若一粒柑仔，我今日穿啊，真正亲像一粒柑仔来。我突然甲我阿妈讲，阿妈，顺哥讲我是柑仔，阿妈有足受个，啥物？伊啥物讲你是柑仔？你啊大颗好歹嘛是包啊，而且老瓜好会地汤呢。安尼嘛是吼。阮阿嬷呢，是我人生中上重要的人。伊非常爱煮食，你看我这班的嘛知，其实我足紧食的，除了菜以外，我啥拢唔食。哦，唔是啊，是除了菜唔食，啥拢食。阮阿嬷呢，伊做人嘛真成功，台湾好女士。伊甲阮讲，咱出去爱带着笑容，笑容爱笑。伊讲笑，才会好人缘，才会好运气，才会一路比较食啊。学校的学生就调甲我问，老师，你爱当当去笑，你是笑啥？我讲。因为我是一尊神明，伊讲看你巴肚一问我知是弥勒佛，我讲唔是，我是好笑神啊。那讲我只爱笑者，我这呢，阮阿妈甲我的爱，我甲这爱摕去对待我的学生啊。讲正经，即摆教学生啊，一个老师2粒心，我甲伊3年的时间，数季的变化，有够甘心。6个学期，7票8照高进京，10转10米上毕业。破声，谢谢。最后讲倒来阮阿妈，阮阿妈非常爱煮食。即摆我要食着的物件，食无简单。我要伫咧食，甲伊讲一声，阿妈多谢。
我只有伫咧心内好好啊怀念伊，为何呢？因为伊即摆用煮西餐较济啊啦。感谢大家，我是李登、伊登、我新登的李新登，谢谢。好，你敢会今仔日搁前3名？真啊假？这种嘛是有可能啊，你可能啊真的啊！你看我真啊敢干嘛咧？马上就会了解啊！感觉咱新店今仔日表演了袂歹，来，请举牌。哎呦，哎呦！感谢感谢！哎呦15票，哎呦！台中的朋友，台中的朋友8票，哎呦，8票嘛是真你们济， 4分的吼。嗯，高雄伟德，高雄这边只有7票。哎呦，啊，我刚食台牌1场呢，总共15分。哎呦，安尼排第几呀？15分。安尼第几？安尼，你到哦。你这个第3呢？你个第3哦？你搞过郭新培老师呢？歹势呢？哇，选一位评审，我要选，免选啦，咱做讲啦。喂啊，互我选者啦。我啦，你选我，伊嘛是会讲。嘿啦，我要选顺哥啦。是啦是啦，顺哥。嘿，啊，我人生就讲吼，我拢让别人先讲啊，你来，你先讲，你先讲。李成广，你先讲。不，你讲，我一定要你讲的时阵，我嘛要讲。是。哎呀，无要讲，我嘛无爱讲。哎，无你规矩你先讲。这人哪会这样？你两个讲先久呗。我来头一个去讲诶。我感觉吼，你今仔日就抓到一个重点，运气真正袂歹。无唔对，真的，无唔对。你讲的这个笑话吼，有真侪所在吼，阮爱去小想一下。是。无够阿萨利啦。啊，迄个爆点啦，爆点。啦，台语真好教哦。迄个哎呦，加油哦！迄个要蹦起来迄点吼，你慢慢堆，用到好势，用则棒一个蹦变出来啦，变出来安尼啦。哦，啊，恁爸仔囝真成吼。嘿啊，足惨的。互相支援呢，点爱做清楚的。是。但是目前为止，你真正运气太好，竟然即摆第3名。嘿啊，得奖！感谢你先生，谢谢。哇，第6位选手，这来自咱的新竹，会徛讲完去上班的阿泰老师。大家好，我是阿泰老师。我是一个大学教授啦。我相信讲今日的现场的观众应该嘛足欢喜的，因为啊，因就难得有机会会用甲大学教授拍分数嘛，我这个大学教授吼，其实吼每工哦压力真大啦，大工拢爱做工课做甲真满啦。我问大家，恁敢有看过半暝4点的学校无？无嘛，我嘛无啦。啊，毋对哦，暗时4点的时阵哦，我嘛会起床啦，因为我感觉讲压力真大啦。因为我膀胱的压力真大。我咧学校做的研究哦，是咧做迄个金属铝啦，阿鲁米，英文叫做 aluminum， 英文的缩写叫做迄个 AL 啦最近我发现哦，阮学校的论文哦，足侪人要去读的呢，因可能以为阮是咧做 AI 的啦我有一个学生伊就好算迄个魔术方块，30秒就会当把一个弄乱的魔术方块还原转来啦。我后来嘛买一个魔术方块转来算呢，有够困难的啦。我算几个月连这个魔术方块的一个表面拢已经氧化啦，我阁还未还原的啦。这个笑点有听话应该细汉的时阵拢有读书听无的你嘛莫悲哀啦你会当去问 AI 啦我的时间敢若到啊毋过遵照我平常时上课的习惯时间到我嘛是袂下课的啦毋过因为我已经感觉我膀胱压力真大，今日就上到这，多谢大家，我是阿泰老师。感谢阿泰老师。平常时真正拢是你咧讲拍分数。今仔日难得用拍分数，最难得，最难得。你进来看咱现场，咱台北的，来，感觉阿泰老师表演袂歹，请举牌。
10票，总共5分。来，山弟妹，哦，阮这边台中的朋友有18票，18票，哇！感谢台中的朋友，你是台中人哟？新店人，新店，感谢台中的朋友。哦，大学教授拍分数。啊，高雄伟德，高雄这边有11票哦。哦，11票嘛是袂歹哦。安尼总共19.5分呢。哦，你个阿翔啊，目前拢是冠军。咱要做一个谐星就对啦。你看看，周叔爷赏饭吃，祖师爷赏饭吃。就是讲天公伯啊，特别眷恋的，都爱唱一款本垒版。一出来，伊免演，伊就已经赢咱啦。啊，这个阿泰老师吼，因为你看到伊，你就感觉无迄个杀伤力。啊，其实伊讲的笑话，你也就容易接受啊。嘿，就高水高水啊。掂到了，掂到了。嘿啦嘿啦，足扎实的安尼啦。安尼听起来，敢若先去互你不利啊冠军哦。哎呦，对啊。有要小夸。我给金冠。给非新冠，给非常冠。伊这阿泰老师教我共款是属于学院派的嘛。你嘛是学院派，我根本都唔知影。当时的代志。我感觉我今仔日才熟悉你尔呢。恭喜阿泰老师！哎呦，这个团体来啊！这个团体在讲是观众朋友讲啊，因啊做伙甲这个号角响起，当时出道，当时出道的话就即摆就无号角响起，阿翔啊，来欢迎。来欢迎 Made in Taiwan！ 喂，大哥，大哥 ，Made in Taiwan 来咯！不知这两人的表现，敢比得过阿翔啊甲阿泰老师袂？喂，大哥，大哥。徛什么创啥啦？莫遮紧张啦！大家我是表妹，大家我是胡迪，我是 Made in Taiwan。大家好，甲大家分享吼，最近啊，我就足介看迄种恐怖佮刺激的电影。安尼我甲你讲一件足恐怖的代志。哦，讲来听看觅。后壁的代志我袂记住啦。唔是这种恐怖啦，而且你这莫讲出来啦。歹势，无我讲的是迄种看袂到的，催眠迄种，是催眠啦。鬼片啦，嘿嘿，鬼片毋是拢会演讲，就是这个主角吼3更半暝家己伫厝，结果雄雄听到弄门的声音。了解，系。砰砰砰砰砰！喂喂喂，你赛车弄要创啊？无你讲弄门，我想讲开连接啦，较有够力啊。唔免啦，用手弄就好啊。你著安尼蹦蹦安尼。了解了解。蹦蹦蹦蹦，什么人？蹦蹦啪，蹦蹦啪。We will we。免唱歌啊！唔免唱歌啦，而且你嘛莫弄迄种节奏，好无？啊，无换另外一种，唔是节奏的问题，唔是节奏的。算啦，咱故事继续落去。吼，这时阵这主角我去迄个门口看，哪会无人？雄雄后壁电话声就响起来哦。伤紧啊啦！我爱惊着，唔是你爱惊着啦。你哦，嘿啦，为电话开始吼，来。我即摆咧比冠军赛，你靠来。我接啦，不是你接啦，我接啦。你来接电话，我来演恐怖的。好。喂，我死甲做冤枉的。3更半暝就咧卖礼物啦。不是啊，我是讲我死甲做冤枉的。啊大声，我听无。我讲我死甲做冤枉的。你这大声啥？你死啊！你这臭耳人你啦！你安尼后边那恐怖，你到底会晓袂晓啦？无啦，你演的迄拢无恐怖，我甲你讲啊。你若要演就演迄种吼，有一个人咧看电视，雄雄之间电视中无去，这个时阵有一个查某鬼为内底爬出来。哦，我知影你讲的迄个。嘿，来。无啦，你爱开电视，我才有法度出去啊！爱开电视。嘿啦。B B。足恐怖诶！几道转好啊？哦，那可能啊！出去就出去无解啊啦！哦，搁一摆 B B。足恐怖诶！喂，卖了后面呐！落落诶！什么落落啊？搁一摆 B B。足爽诶！足爽诶！后壁爽你头啦！我是要掠你的命，唔是帮你掠人啦。我给你一摆机会哦，好，一摆哦，好，我性地歹，你莫。B B。足恐怖啊！我后壁大事拢袂记去啦。你去死啦！你要死去对啊，回来啊！多谢大家。水哦！好来，咱感觉咱Made in Taiwan表演了袂歹，来请牙牌。
哦，来，无赢的，我知影一个，好不好？来来。跟他几位无赢。 17票。 17票。 17票。好，再来。啊，台中三弟妹。 台中的朋友笑到老目屎，互因14票。哎4票哦，安尼嘛7分呢。几点？高雄的朋友19票，差1票满分就是。哦，安尼总共25分，我经冠军呢。我你看后壁，应该就是冠军啊。别讲，别讲，只要要变什么棒，啊，够意者，安尼目前冠军。 等下先卖咱，选几位？几位呢？宪哥拄只已经讲过，讲什么？好，补充。不管你选什么人，我拢未讲。好不好？两位阿伯，莫搁开讲啊！阿伯，那你拄只选倒一个？阮选和平，那无选到我呀？无，这边你拢不爱听那个。小等点去，不管你选什么人，我嘛是要讲。你人啊你哈！我看唔管你选什么人，我拢讲袂着。和平来，我认为讲虽然讲漫才吼，两个人表演是较闹咧吼，也毋过其实阮嘛有其他漫才表演者吼，其他一个去互淘汰啊。啊，Made in台湾哦，因伫节奏、结构啊，佮有剧本的部分，而且两个人配合的默契其实拢真够，所以讲。 冠军是真有机会，要唔过我唔知影后壁敢阁有冠军的机会出现，所以讲请等待结果。哦，你真冠军哦！小等咧，无论如何我拢要讲一个。好，请讲。即摆后壁迄两个人要夹做一组嘛袂赴啊。第8位选手来啊啦！恭喜各位Made in台湾，谢谢。谢谢。第8位这位选手，大家拢讲伊进步足济啦。对啊，嘛就好笑啊。但是唔知是唔是咧甲骗的。来欢迎咱的义姐。 大家好，我是义姐。我足兴盛万载，咱两个人伫舞台顶，像我安尼家己一个人，人讲，嘿，大家好，我是孙中山，会安尼讲啊。哦，人讲啊，为着理想咧拍拼的人，目睭内有光。我唔但有光，我还有白内障。对啊，我2年前去得着白内障，啊，毋过开刀已经好啊，大家唔免烦恼。但是若是要同情我，互我得冠军摕20万哦，请同情5解。我迄当阵看啥拢看无啥会清，我若是去当阵伫咧遮比赛，我一定讲讲，哎呦，梁朝伟嘛有来哦，哎呦，刘德华嘛来啊，啊蔡阿嘉你伫遮咧创啥？我讲真笑，啊迄当阵咧开刀的时阵啊，我伫倒伫咧手术台，哦，医生佫甲我讲讲，伊姐啊，你看这个手术顶有无？你看好一拍光，啊对好调，啊30分钟了吼，你就无病无痛无烦恼啊。 我家问讲，咱是等下叫我转去的时候祖先哈，啊手术了，伊就甲我讲讲，啊，伊坐歹势啊，我原本是要开白内障，啊，无说离病讯嘛挂好啊。我讲，为什么我安尼真好啊？我客人呢，安尼我心一条啊。哦，我讲我遮我是义姐，谢谢。嘿嘿，开白内障搁挂顶。 人讲你进步足济，你是做啥物努力？哦，就是一开始的时阵有老师会给建议嘛。啊，我拢无咧听呢。什么意思啦？无啦，我的意思是讲哦，我头一句无听，啊，第2句哦，大家拢足强的，所以我一定爱听呢。哦，老师有斗相共。来看卖咱现场的观众朋友，来，感觉咱一直表演了袂歹，请举牌。 1、2、3、4、5、6、7位，好。三弟妹，你遐几分？台中的朋友13票。13票哦，6.5分，安尼总共10分。来，高雄的朋友。高雄的乡亲7票。 7票，3.5，13.5分。 13.5。安尼你选就定心，嘿。啊，我选和平好啊，和平。我今仔日人气这了悬哦。无，伊即摆是伊即摆是讲安尼讲较紧。我是感觉讲。对啦，你安尼讲就对啊，亲家。我是感觉讲。我和平先生。你莫感觉讲观众伊身份就是观众嘛，啊，阮3个就是代表专业的部分。我是感觉你真正袂歹。好，安尼紧换一个。好，来，感谢你。 今仔日最后一位选手啊，吼，较早吼，伊若开喙，大家拢带咧等，今仔日换伊家己带咧等啊。真的。李文华。
大家好，我是文婉。自从民国99年，甲迄颗人离海岛食番薯了后，我就自由了。虽然吼，一个人真无简单，甲查某囝请养大汉，也毋过伊即马已经要准备做律师啊，我嘛总算是出头天啊。 真好水水，游山玩水。有闲的时阵，就来去踅街。啊吼，想要食啥就食啥，想要买啥就买啥，连小黄旗拢看会出来。阿姊，你过了够爽的啦！哎呀，我甲大家讲哦，我希望吼，我开始享福，啊吼，嘛希望吼陪我查某囝较久长咧。所以我吼决定要好好啊来吼认真找一个伴咧。 真足听刷落来，吼，甲我斗阵有4好，有4个好处。第一有厝，揾一个导游我 OK。啊，若是吼要来吼省房间钱吼，什么边仔去吼。第二有钱，安尼弄叫，有人要弄入来哦。冷静还袂讲煞，头前啊听一个话头尔，你紧张啥？我讲有钱，也毋过无要互你开，你无我开就袂歹，搁开我的。有囝。 做变老爸，要我袂叫你阿伯。我讲第4吼，我已经听经啊，所以吼要安怎拢无要紧啦。报名专线，控，一直控，一直弄，谢谢。哎呦，太紧张。哎呦喂啊，一直弄啦！总算是讲了啊！哎呦，辛苦。不是，代志真正吼足恐怖的。伊本地姊啊，本地只是来耍尔，一届尔，结果吼一世成主顾，试一届结果分数真悬，结果第2届搁来 PK， 啊搁赢。我甲你讲哦，我感觉我敢若卡着音，你知道？我这两礼拜了吼，我拢自言自语，直直讲。啊，阮查某囝讲，妈妈你咧叫我？无，我咧练习安尼。啊妈，吼，拢形容我起来，那甲你甲细人讲电话，叫我就直直练。啊，毋过重点来啊，徛喺遮，哦嘛是足紧张的。阮来看阮的观众的分数来，感觉咱姊啊表演了袂歹，来请举牌。哦，来举较悬的。感谢。13票，安尼6.5分，来，好，三弟妹，来台中的朋友有7票。 7票，谢谢。哦，3.5分，安尼总共7。伟德，高雄这边才有12票。谢谢高雄的勇气，拢共16分，16分。谢谢。刷来，咱要来算分数咯，来，想啊，麻烦帮我送过来。我这也未奖品的呢。真正是收长啊，真正是收长啊啦。对啊，你是讲安尼扫过就好啊。你会叫我来靠伊啦，你会叫我来。叫我掠着，我差多伫下骹。小只济要讲，你竟然我甲规个剁起来。招起来！观众的分数统计好势啊！暂时的排名是第1名马电影台湾25分。 第2名阿雄、阿泰老师拢是19.5分，第3名不诋毁18分，刷落来是第4名李文婉16分，第5名李成典15分，第6名义姐13.5分，第7名岳新培9分，第8名易舒丹4分。 嘿嘿嘿，咱的比赛还未结束哦！观众的分数敢若占30分，3个评审的60分，2个主持人的10分，咱阁还未算呢。结局敢会互人惊到呢？上厉害的前3名到底是啥物人？咱随来去看最后的分数咯。哦，最后的成绩呢，已经算出来了。 好，今摆前3名哦，要来宣布，今摆先有请咱三位的评审来到咱这个舞台顶端，要来颁奖啊！真正要来颁奖，吼！麻烦，哇！哦，有请，辛苦！来，第3名是要由咱和平来为咱颁发。来，第3名到底是啥？脱口秀台语第2季第3名就是79分呢。 阿雄啊！阿雄啊，你丢！阿雄啊，动算！阿雄啊，动算！阿雄啊，动算！动算！恭喜！
看伊，你看伊现在是不是印证一句话？你看比赛运气真重要。对，对，无三三。我讲阿雄啊，会得奖吼，就是吼，天公疼憨人。恭喜！恭喜！来，刷来。第二名是79.5分，差一点点啊！阿泰老师。阿泰老师，恭喜我！恭喜老师！有请宪哥，吴宗宪宪哥给你颁奖哈，奖金8万块啦！大倍！恭喜阿泰老师，恭喜！阿泰老师为到头一届的比赛就足好笑啊！台北的观众朋友、台中的观众朋友，还有高雄的观众朋友等足久啊！得到阮这季冠军的是得到91.5分的 ，Made in Taiwan！ 麻烦 Made in Taiwan！ 20万！恭喜恭喜！来看一下头前的记者。来，哦，这个人这个记者来，正面的所有记者，恭喜，加油！来冠军的来，抢这个台湾。讲两句吼，这个时阵来。20万呢？你讲，恁多少今日有来？对，妈妈妈咪你的。感谢公司办这个节目，互咱就是介意表演、介意讲笑话，会使伫这个舞台顶好好发展、好好发挥。感谢评审，感谢顺哥，感谢这一切参与这个节目的所有的人，阮做欢喜的。感谢我的好兄弟。嘿，表兄妹。得奖这个20万有考虑讲有要评审一点鼓励无？有啦，你另外有你。感谢大家。感谢恭喜Made in Taiwan，谢谢。真正感谢咱所有的观众朋友，甲咱的收看，咱这节目才会使做个真好看。无唔对，你若是无得奖，不要紧，后一季的过来报名参加。第3季再相逢哦，谢谢。台中的朋友、高雄的朋友，多谢。第1名，吕文文，第1名，结束了，结束了。来，没讲搞不来。爱你们，好辛苦啊！谢谢，恭喜！谢谢。